正经的知识。漫画里用 ZZZ 来表示睡觉，是因为打鼾的时候，它的声音和巨木头的声音频率很像。后来在1918年，美国方言协会的方言笔记第5卷里将其正式化，并出现了睡觉的俚语。还有人说是因为这个单词是瞌睡的影子，才由此演变的。至于 ZZZ 是否要大写，没有明确的规定。而关于漫画里一串无意义的符号，这是为了和谐调少儿不宜的文字代替脏话，甚至还有一个单词来表示。正经的知识又增加了。